今天您不能不知道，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中秋佳节将至，不过民众团圆考科要特别注意了。疾管署就统计，从今年的1月份到6月份，诺罗病毒腹泻群聚通报案件当中，有47件都是跟食用考科是相关的。而疾管署进一步追踪，更发现近期腹泻群聚案件检验的病原体呢，是以诺罗病毒为多，流行的病毒株改以侵袭成人为主的G2.17。那么有医生就很担心说，病毒有基因重组变异的情况，再加上这个病毒的型别已经有多年没有在国内流行了，恐怕会卷土重来。尖科在烈火上烤得滋滋作响，中秋团圆就爱烤科，有的人追求口感，烤到半熟就忍不住大快朵颐，小心恐怕病从口入。疾管署统计，上周腹泻门急诊就诊人数超过13万，是5年同期最高。而今年1到6月诺罗病毒腹泻群聚通报案件中，有47件就是跟使用烤科相关。疾管署进一步追踪，更发现近期腹泻群聚案件检出病原体以诺罗病毒为多，多区的病毒株从过去常见流行的 G2.4 转变为新型别 G2.17， 对侵袭成人为主，占比将近60%。而这个型别在2015到2016年国内也有2波大流行。有医师担忧，病毒有基因重组变异，加上已经有多年没有在国内流行，多数民众没有免疫力，病毒恐怕会卷土重来。没有终身的免疫力，他可能过个几个月或几年，他的免疫力就会消失。有时候在他的体内，他的这个病毒的量哦，甚至会是周围海水里面的这个诺罗病毒的量的，可能高达数十倍到千倍。婴幼儿或者年长者，或者是免疫功能比较不全的低下的，那有可能因为这个症状严重而造成脱水。就怕中秋前后民众聚会多，疾管署也分享烤科关键，图面朝下烤到壳打开，开壳后再烤3到5分钟，壳壳若没有开或半熟都要避免食用。记者王孙宇、黄明胜、甘乐地台北报道。